来，把赞点上去啊，家人们，你们没给俺们点关注的，关注一下，把赞点上去好不好？那我点上过，这里没有，家人们，没事儿啊，家人们，我自己有办法啊，我自己联系商家，然后他们给我发货，然后我要是觉得用的很好的话，我就给你们推荐，好吧？可以吗，家人们？感谢关注，感谢关注，来没给俺一墨点关注的关注一下，来加一波粉丝盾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2800多个人，咱加一下粉丝盾牌好不好？行不行？来让我看到盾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可以是吧？好，来家人们，把那个盾牌叠起来，咱把那个盾牌叠起来，谢谢啊！来让一墨看到盾牌，家人们，我你们都还没有加很。加灯牌呢，我都没有看到，好久没有看到很多的灯牌了，没有看到很多很多的灯牌了，家人们。一直都喜欢你，谢谢。那边冷吗？不冷不冷，这边晚上冷，但是白天的话就很热，白天的话就很热，因为它出太阳，知道吗？因为它出太阳，知道吧？来，家人们，没给俺们点关注的，咱也关注一下，把赞赞也点上来，谢谢。姐姐知道你回家了吗？知道了，我姐知道了。我姐她知道了，家人们，我姐她已经知道了。我姐姐她已经知道了，知道吧？那边都是，那没呗。自己在上面太孤独，你姐自己在，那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没有的啊，家人们。阿伟给你的衣服不是，不是，这个不是阿伟给我的衣服，阿伟的这个标不是这样子的，家人们，这是我自己买的。你问我姐去吗？我觉得这是我自己买的。嘴巴都变干了，家人们，在沙沙呆的。哎呀妈的，嘴巴都变干了，家人们。那就先这样子吧，拜拜，家人们。没有没有，没把你踢出来呀，我踢你干什么？我没必要呀，对吧？我踢你干啥嘛？我有必要踢你吗？而且我刚才进了你粉丝群，进不到。感谢钟一鸣送出的墨镜，谢谢。好久没有，好久都没有戴过墨镜了，我感觉我都没有戴过墨镜，好久都没有戴过墨镜，今天终于来了一个，谢谢，爱你。来，红心点起来，家人们，红心点起来，咱把红心点起来，没关注的咱也关注起来，动起来，家人们，动起来。我也被踢出来了，不是的。不是的，我那些人都老是骂我，然后我就解散了，气不过来，真的喘不过气，真的被骂的喘不过气来了，然后我就直接把那些啊，把粉丝群给那个啥了，白天是什么？没事没事，这样嘛，他去不干活了，已经干完了，看到没？已经干完了，从上面。从上面干到了下面，现在已经干完了。感谢茵茵，谢谢再次送来的墨镜，谢谢，爱你，爱你。也是粉，不要理他们，没事儿没事儿啊。我知道也是粉儿，我知道也是粉，但是真的有些时候，有些时候真的，怎么说呢，就是太过分了，有些时候他们说话真的很过分，知道吧？我真的受不了，有些时候。这上班没有没有没有，在家里面，在家里面，在家里面干活。我也爱你，谢谢，爱你。先送出的墨镜哦，让你们破费了啊！以后不要给我刷礼物了，家人们。爱莫越来越懂事，谢谢谢谢钟一鸣再送出来爱心，小美女加油加油，谢谢，我会的啊，我会加油的。
你们把赞点上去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把赞点到10万好不好？1600个人，1700个人，咱把赞再点到10万好不好？艾莫长大了，谢谢。没有没有，家人们，没有，还年轻啊，你姐姐还年轻啊。对呀，我知道我姐姐还年轻呀。然后我今天我带了那个洗发水，知道吧？然后我今天的话，想让我那个舅妈，想让我舅妈洗个头，去一下舅舅家啊。我让我舅妈洗个头啊，家人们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用的那个洗发水，一直以来用的那个洗发水是真的很好用的，你们知道的，对吧？舅妈，你阿姨加油，谢谢谢谢支持啊，我会加油的，你们放心。我干嘛的这么破烂子嘞？都给姐姐打电话，好的好的，会的啊，我会的。老妈妈日子过呀，我的过老妈妈日子是过没嘞？妈妈日子累的，我妈妈日子叔叔在这顶呢，快点去洗个头。一楼妈妈是吃在阿弟刮的小花臭地的么咯，我们是吃的不？哎呀，我还种地的哟。还种地的那么粗粗的棍呢？还割不地的粗粗。吃多了菜地么老种老年日掉了。他让人，他让的哪里吃粗个嘛？家人们，阿姨在家里面直播带货好养活，谢谢谢谢你们啊，不要。家人们啊，让我舅妈洗个头啊，去快点去，舅妈你快点去洗个头。你看我舅妈在这里，她说她懒，她说她刚才干了活，她不洗头。我说用我的那个洗发水洗一下头，她说她懒。快点快点去，也我的纸皮球的也吃到了的，也吃到了的，赶紧的吃了的。那你我的洗发水不滴了，我听到我刮着滴滴呀喽，怎么了？你滴你过的啊？阿拉都会做吧？耶！阿拉都会做。放羊了吗？今天的话没有放羊，今天的话去种红薯了，知道吧？我让我舅妈洗个头啊，家人们，给你们看一下舅妈洗头。舅妈的那个头都已经头皮都已经那个啥了，她还不洗头，她说她懒，哼，必须让她洗头。好像说一文是吧？因为我说的话你们听不懂的，知道吧？我现在舅妈家，我去。我去拿我那个给舅妈用。舅妈的头都已经那个啥了，就是很脏，让她洗个头，必须让她洗个头，知道吧？要干净，知道吗？不管怎么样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人也漂亮了，没有没有。现在在接水，嘿嘿。阿姨把你的蜂蜜换一下，为什么？那吃大的大年过好了再吃了吗？不知道吃过啊，干啥？啊？是。换拿了这个洗发水，那没？必须让舅妈洗个头，然后让她舒舒服服的，知道？
道吧，家人们？你们说对不对，家人们？你们觉得阿姨莫说的对吗？阿姨莫做的对吗？你们觉得？你们觉得阿姨莫做的对吗，家人们？啊？对吧？他有个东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家人们。觉得阿姨莫做的对不，家人们？买的收到了，收到了就好，要干净要卫生，对，那必须的嘛，是吧？还是原来那个水发村，对。来，家人们，你们想要的，你们我就挂在小花车里面了啊。想要的咱就去拍啊，家人们，一会儿让舅妈出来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。我现在在这里啊，这个洗发水在这里，因为我拿了这个洗发水，知道吧？因为我想让这个舅妈那个啥，知道吧？你可以带货，对，好用。萝卜干有吗？萝卜干也有，萝卜干有。给你们看一下，一会儿让舅妈尝一尝我的萝卜干是多么的好吃。萝卜干有啊，先不要急啊，萝卜干有的。来，舅妈洗头，来让舅妈洗头啊。你看，给你们看，舅妈已经洗上头了，看到没？纸巾没有了啊，纸巾明后天我让商家给我发，然后给你们上啊，家人们。认识阿梅吗？不认识。上认识好呢，没事。来，然后用这个是洗发水，用这个来，舅妈。你干啥呢，妈妈的？那个啦，你不？他也说的。贴呀啦，他也贴。有啊，怎么可能没有？贴了啦。啊，你们不喽？哎呀，你放多一点嘛，没事的。冷水洗头，这个是热水，这个是热水，这个是热水还是冷水，舅妈？热水。热水是吧？看舅妈都说了是热水。你还不相信阿姨莫？看到没？舅妈在洗头。来，家人们啊，洗发水已经上车了。洗发水已经上车了，然后你们没拍的，咱赶紧去拍啊！你们看，舅妈都在洗，知道吧？看到没？赶紧的啊，家人们！已经挂小花车了啊，没有拍到的，咱就赶紧去拍。你们看。啊，你们，你不要这样子抠，对对对，这样子抠。不用挤了，你看舅妈的头上有那么多的泡泡了，家人们。我让我那个，哦，敷面是吧？好的好的，以后换回来啊。我让我那个老表让他来给我，小花车都没有，有啊，你们看，已经上车了啊。刘九好用，对，香，洗完头发顺滑吗？那必须得顺滑呀。你们看我舅妈洗就完事儿了啊，看舅妈洗你们就知道了啊。一瓶多重？一瓶，我给你们看啊，一瓶是。我的丈夫妈也是不喜欢用。好不好用？好用。好用，好不好用？二十米。好用。二十米，大声点。好用，洗发露。好用是吧？洗发露好用是吧？来，阿爹那一起过来，阿爹就是那个发尾，来发尾搞一点这个。再洗一遍来的，出去的工作不？
他说让你再洗一遍，洗不起喽。他说洗不起了，他说只洗一遍。他说，刚我怎么知道我刚发尾的？我年说发尾，对对对。发尾个的为什么做？最棒子亏，否则我做发尾过。抓死了。俺们高中那发尾个的我说。500毫升啊，500毫升，家人们，500毫升，一瓶里面有500毫升啊。没有用了，一共说。俺们的姨们。乌兰，乌兰，那必死必的呢。你去干嘛？那必死吧，说什么来了，乌兰。再洗一遍，他说不洗了，没事没事，就这样子吧，没事。俺娘天天没用的。